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27公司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新北市活动的挂上阿妈棍的国三学生，昨暗已经过往，昨暗以杀人罪还是伤害致死罪来侦办。气象署提醒，跨年到元旦上低温可能只有14度。元旦的日头光会伫6点32分32秒出现伫台东的红头树。经管会表示，未来规定讲开偌济付偌济医疗保险，理赔袂当领超过实际医疗费用，来防止民众靠破病来赚保费。新闻开始来看一个不幸的消息：新北市活动的挂上阿妈棍的国三学生，昨暗过往了。当场学生已经获少年法庭裁定收容，专案会以杀人罪还是伤害致死罪来侦办。都是上课时间，学生陆续到学校。新北市这间校园自5这一天发生挂暗棍的案件，一国三学生和同校的学生提刀啊攻击刑砍甲暗棍，经过抢救，有缘宣告不治。我们经过证实呢，学生已经在昨天晚上辞世。对于发生这样的事情，我们真的感到非常的遗憾跟痛心。那接下来教育局跟学校会全力来提供家长有关于法律跟家庭支持的各项协助。4月10学生疑似要为女童而出气，提刀攻击15岁10学生，造成大量失血、失去生命现象。第一层叶克膜救命，恢复喘气心跳，不过经过2天的急救，最后有缘不治。这个少年性命就安尼无去。新北市教育局表示，已经指派心理师等人驻校追踪辅导，不过今嘛阁验出伤者不止1人。没有这样的状况呢，我们讲的那个网络讯息从哪里来？我们看到网络讯息。我们就去再做求证，都没有这样的事诶。案件一直滚到网络去传出，代志发生的时阵，有一个女同学向前倒3工，手也受伤。不过学校澄清只有1人受伤。10学生过身了后，检方也指派检察官上验。我们只有处理详言，少年刑事案件要等到法院审查重罪的话，他就会移给检察官侦查。涉嫌动手的4月10学生已经被裁定收容，专案不排除转由杀人或者是伤害致死罪来侦办。不过检方表示，相关的案件调查也搁伫少年法庭，若法院裁定以上，检方就会介入后续的侦办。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今仔暗头开始哦，受到南方云系影响，水汽会变多，到拜四哦，拢可能会落13雨。一个拜日特别迎接新年咯。气象署嘛提醒讲，跨年到元旦上低温哦，可能只有14度，所以民众就爱穿好些。另外，气象署嘛指出讲，2024年元旦日到头一道日头光，6点32分32秒会出现伫台东的红头树，本岛是6点35分02秒，会当伫屏东恒春的龙溪看到新年的日头光。今仔日早时各地头的天气稳定，拢是多云的天气，但是为拜三暗时开始，民众就要注意。拜三暗到拜四，台湾受南方云系的影响，水汽会变多，各地头拢有落雨的机会。但是气象署讲雨势袂真大。从南边开始，南部地区包含了台东，还有南部的部分地区呢，开始有一些局部降雨的机会。那中部以北跟东北部地区呢，今天晚上开始降雨几率也会相较白天明显的提高。其实礼拜四一整天呢，可以受到它的天气都是受到南方云系的影响主要降雨的地方是北部、东半部、南部地区跟中部的山区。民众特别参加跨年活动，拜6个礼拜，雨水主要集中伫东部、东北部的遮方面地区，其他所在是多云袂落雨。但是民众到时爱加套一领衫，因为12月31开始受冷空气影响，气象署估计到时温度下降的幅度会真明显。31号开始这一波冷空气可以看到，其实它的强度就比较强在我们的预报上来讲是非常接近大陆冷气团的等级。31号到1号这段时间温度相对来讲是比较低的所以特别提醒大家在跨年夜出去的时候天气上来讲逐渐的好转。但是温度上来讲是比较低的针对民众关心的元旦若要看2024年的头一个日出，敢有机会？气象署表示，3、1到元旦早时，西半部天气较稳定，较有机会。虽然东半部地区云较高，但是天气也渐渐转向稳定，有机会伫混战当中看到拍曝光。记者郭文条随台北报道。搁剩17天特别选举咯，台东地检署侦办头一件贿选的案件，一个无党籍立委柯瑞贵，伊互选民的
宣传片超过规定的30块，今仔早起检调去竞选总部调查，也毋过考试柜发完网嘛甲调查员发生冲突。27透早，台东县立委候选人吴东一个考试柜竞选总部检调，突然间要来搜查，大门关起来，不准人出入。现场的候选人正不满，双方发生赌杀的冲突。伫搜查时阵，双方赌杀，规箱的宣传片也甲规涂骹。检调人员伫咧竞选总部清查到的物品拢总扣押。竞选总部工作人员讲，敢若是有人检举竞选总部内面有真侪超过金额30块的宣传片。人伫现场的考试柜发言人讲，伊的宣传片是一包2块的面纸，唔知影检调为什么要来搜查。卫生纸刚做，他看到很多箱，他有什么重要东西啊？就一看是面纸，2块钱的面纸。台东地检署讲，确实有接到民众检举，目前专案还阁伫咧调查中，检调的调查无针对性。选前倒算这边的检调动作是台东县第一件疑似贿选案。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中的警方最近咧处理一件民众检举违规停车的案件，一个姓陈的查甫人赶来刷车，警察感觉讲伊表情怪怪，后来伫伊的车顶看到一袋细袋的磅仔，佮超出24包的毒品加皮包。专案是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本所原检日前处理一起大楼前的车辆违规停车案件，那过程中，那个驾驶他急忙从大楼跑出来要摩托车。那跟我们警方的交谈之中发现该名驾驶支吾其词，那眼神不断的闪烁。那在该名驾驶的同意下，我们警方检视他车内的物品，车内副驾驶座的置物箱内发现毒咖啡包24包。那出验后呈现第2级毒品的阳性反应。那全案我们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调查侦办。警方表示讲，这查甫人是讲，因为伫夜市卖物件，所以才有炸磅仔24包的毒品加皮包伊本来讲是朋友寄的化妆品，也毋过警方检测发现讲，其实是毒品安非他命。警方嘛查出讲，这查甫人有毒品的前科已经移送法办了，会个继续来追查毒品的来源。再来看婚害防治法伫今年3月修正实行，全面禁止电子婚嘛甲禁婚的年纪提悬到20岁。最近国民健康署调查所发现讲，青少年食电子婚的比例伫短短3档内增加1.4倍，所以甲教育部合作，针对各式高年级的学生囡仔来宣导，帮讲学生会当来拒绝抓婚甲电子婚。青春从剧院开始。为了加强校园婚害防治，卫福部甲教育部合作，头一摆针对国小高年级学生编制婚害防治教材教学包，透过影片、世界红仔话等方式，引导学生破解婚品的迷思，甲各种行销的方式，让学生勇敢拒绝婚品甲电子婚。透过影片，让我知道吸烟的可怕，也更加了解如何远离烟害。根据卫福部国健署调查发现，数电子婚人口有少年化的趋势，平均15个人，都有一个人是12岁以前头一摆接触婚品。更进一步分析发现，青少年数电子婚的比率超过抓婚，短3年增加1.4倍，高中生由108年的2.5%，明显提升到110年的3.9%，高中职生是由5.6%提升到8.8%，掠算至少有7.9万名的青少年使用电子婚。使用电子烟之后，或者使用烟品，其实它影响孩子的大脑生长发育。另外就是气喘的发生的比率会增加大概2.36倍。从认知的拒烟到愿意不使用烟品，包括到确切的能够实践不使用烟品。国健署强调，9项以上的电子婚拢含有尼古丁，较会造成调调。也会影响青少年的大脑发育。那教育部也要求各级学校师生全面禁止不婚，更加要求将家结婚、电子婚纳入校园规范管理，营造一个无婚的友善校园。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高雄市为了全中运来办选手的竞选，伫大军道74公斤级的决赛所发生有选手互拍着伤。
也毋过大会针对违规的选手无禁赛，也是讲处罚，互着上选手的教练佮家长是非常的不满哦。防指控拍人的选手，学校是表示讲，因为比赛的过程哦是真激烈，这是无势利的，嘛已经甲对方会师的，双方嘛已经讲和了。比赛停止的声音一弹，两名选手失去重心倒伫涂骹，红衫的选手说出手，踏着对方的目睭，亲像即款连续出手攻击头部的举动，比赛过程当中出现几落界，嘛互穿蓝衫的选手虽然最后赢，毋过面煞受伤。在谈到规则上面是攻击头部是违规的，以往的案例就是会有黄牌啊，就是直接出场啊，对啊，如果是在全国赛或国际赛，一定是这样子。这场比赛是高雄市中等校校运动会选拔比赛，赢的人会当代表高雄市参加全中运。不过比赛过程攻击对手面部的这个举动，互蓝衫的选手一度站袂起来，嘛有教练还有亲友非常不满。其他做过裁判的教练则是讲，跆拳道的比赛非常的严谨，袂当故意攻击头部，若是互认定无符合运动家的精神，也是有重大违规，有可能互判失格。选手是用比赛正规的方式在做对打，或者是他是根本就是用虚拟的方式去出拳，或者是恶意的去踹对方的比较私密的地方那当然这部分呢也是会判。那对方学生因为把我们的学生有一点违规动作把他抱倒，自己跌倒摔倒，所以我们的学生可能在不小心之下去挥手挥到他的脸。红衫选手的校校回应，比赛停止了后，搁出手是因为有时间差，学生袂赴收手，毋是故意要伤人，已经甲对方会师咧，而且已经和好。教育局只是回应，比赛按照惯例拢是看裁判的判决，但裁判长嘛有提供申诉书互伤者的教练，毋过因无申诉。记者王刘婷、陈显坤高雄报道。未来拍算要买开偌济、付偌济医疗保单的民众，就要特别注意哦。金管会表示讲，为了要来防止咱国人买上济医疗保险，靠破病来趁钱哦，所以未来规定讲，开偌济、付偌济医疗保险的理赔，袂当超过实际付出去的医疗费用哦。什么时阵会来实施？爱个讨论。替家己的未来先做好准备，未少人拢会买保险，亲像10支10付医疗险，应用副本理赔，上济应投保3分，应理赔3分。不过金管会宣布要出手来整顿，朝向损害填补甲损失分摊的原则做改革。实际的医疗费用支出应该是对应到他当时有效的这些实支实付的医疗险由这些有效的这些医疗保单来做一个损失的分摊。那原则上是不能够超过他实际支付的这些医疗费用。也就是讲，即卖制度，若民众投保3份保单，佮接受副本理赔，用10万块医疗费用对理赔30万。不过改革上路了后，上济理赔就是实际支出10万块。但是问题是，你也不能说让保险公司拿了比较高的保费，却理赔比较少的这样子的一个项目或者是金额，这当然是不行的。新制度推出进前，民众投保的保单有缘会按照原来契约处理，未缩嘅计方。伫第一线服务的保险业务认为，民众可能会出现着急买保单的尾班车效应。即摆10支10付医疗险也陆续落价。在实施之前的保单都既往不咎的话，一定很多人会透过这个时间点赶快去抢停卖对啊，当然相对的保险公司也会有一些反映的政策，可能说是赶快下架，或是说可能说限时限量等等的。消基会提醒未来新制保单爱清楚表明，所交的保费都只有医药费填补，避免民众被误导。另外，新制上路，金管会表示，目前也无正确的时间表，爱甲产寿险公会搁做细节甲配套的讨论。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中央大学台经发展研究所今仔公布12月份的消费者信心指数，比去年同期是提悬哦。其中未来半冬投资股票的时机，有真侪受访者是拢真看好，对台股有信心。也毋过中国最近对咱台湾贸易有未少的动作，有专家是认为，明年台湾的经济恐惊会有变化，两岸贸易紧张哦，真关系真紧张，经济成长率要保三，会有真大的挑战。受到美国联准会提出明年可能降利息影响，全球股市拢受到鼓励。中央大学台经发展研究中心公布12月消费者信心指数是70.9，
10.06点，比去年同期提升10.94点，创19个月新高。股市能不能继续维持荣景？这里面还是有蛮大的不确定的。好，因为我们现在出口如果持续低迷的话，那它也是代表就是以出口为主的这些制造业，他们的这些厂商，他们的营收是在下降。在消费者信心指标中提升上侪时，投资股票时机比顶个月提升2.75点，甲去年同期比提升33.14点。基础是未来半年物价水准，甲未来半年购买耐久性材也拢有提升。不过，伫家庭经济状况、就业机会甲国内经济景气部分拢落薄。学者讲，中国甲台湾贸易当处伫十字路口，甚至是真紧张的贸易关系。明年台湾的经济景气充满变数，万一经济恶化，会影响就业机会。需要很多的努力才有可能达到的一个数字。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觉得任何一个风吹草动，对于台湾的经济，不论是在就业、在经济成长、在贸易上面，都会有直接的影响。学者认为，明年总统大选结果会牵动中国对台湾的贸易往来。最近出口落冷的台湾，要小心应用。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2024年美国消费电子展 CES， 明年1月会伫拉斯维加斯来举行。这届咱台湾有96间科技新创的团队参加，有甲人工智慧 AI 佮机器人的相关应用哦，望讲会当来争取甲佮全球产业合作的机会。I see shining, Taiwan rising。最近甲开馆记录器透过启动仪式，宣告台湾技术的科技新创团队将会参加2024年美国消费性电子展。国科会甲数位部将会带国内96间科创团队参加，范围包括 AI、机器人、数位医疗等领域。这一次我们参展的队伍已经把台湾的科技推进到生活，食医医疗的医、住行娱乐都有。预祝大家参展完毕以后，很多投资就进来。国科会讲，这边会展是国际上大年度消费性电子大展，明年1月7日到10日在美国拉斯维加斯进行。这边代表台湾参加的团队研发成果包括民众的生活需求，也反映出这么上流行的产业科技运用趋势。同时也包括政府伫咧注重的6大核心建筑产业。这次我们第一次，我们是带了9家的新创软体业者去这个 CES， 让他们跟我们一起去走出台湾，然后走向国际。台湾的人才跟创意都是世界 top， 所以我们应该跟国际争取更多的订单。因为参展的团队拢是各个科创团队的优秀团队，也吸引全世界大厂参加，让世界人看到台湾的科技实力，并且争取国际合作机会，就全世界 IC 创新技术来台湾发展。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位伫新北市土城的司法刑区区段定修，今仔早起举办动土典礼哦。内政部是表示讲，按算115年底会当完工，园区嘛规划1公顷外的社会主体用地。行政院副院长陈文灿是表示讲哦，这原本是台北看守所来进行活化，未来以多功能的园区来做规划。土城司法园区区段定修早起举办动土典礼，内政部利用原本土城段业库古迹进行土地活化，按算115年底开发完成了后，应提供司法甲矫正机关刷走所需要厅舍、去金城交流道的用地，佮规划1.1公顷的社会主体用地。司法机关来做这个整合的一个规划跟使用，金城交流道能够顺利的来整体规划，这个是一个创造3赢的计划。国土署来主办，那我想对于整合整个都计到区征的作业非常一贯，希望4年完工。整体开发面积差不多65公顷，总开发经费122亿。议员表示，对司法园区计划协定乐观其成，也建议台北看守所等地刷走了后，原址应做绿地规划。土城看守所移到这个新的司法园区之后，我们把原本的这一边看是不是可以结合社会住宅，然后再有这个大安森林公园的概念，让我们这边呢成为一个土城区的一个肺。土城清水地区进出国道3号，最多也可以减少15分钟的车程，而施工以及完工期间，周边的地区的
拥塞，我也希望市府能够做好。行政院副院长陈文灿表示，台北汉小所原地复活，地方民意希望沿满足停车、公园、艺文展览、运动等多功能需求，未来会调向多功能园区规划，增加都市绿洲。记者综合报道。明年开始要试办延东港改装的认证制度，后年正式实施。环保署是表示讲，明年开始，地方的环保局会来开始进行测验的检测。后年若是把延东港有改过，无经过认证，抓到上济是当罚1800块，买当连续处罚。台湾有机车王国名声，真侪人靠机车出门上下班，暗过有真侪人改装排气管伫私扰民。环境部宣布，要推动改装排气管认证制度，落实源头管理。明年实施有1年完成期，新制后年正式上路。未来改装机车排气管无登记，会罚900到1000。如果改装的话，你必须要在透过我们一个噪音的认证之后，然后到这个监理站办理登记。目前的做法就是，明年1月1号开始实施，那么有1年的缓冲期，114年1月1号开始会有开罚的这个规定。环境部强调，改装排气管是掠差无掠改，即卖制度机车排气管设备变更，只规定排气的角度甲悬度。新制度上路了后，排气管设备变更要经过合法业者的办理，经过公路监理机关检验合格，办理变更登记，得到认证的排气管才有合格标示。针对目前已经改装排气管车主，环保署有1年完成配套措施。全台各地环保局每年协助噪音检测，机车若检测合格，等办理变更登记。不过后年开始，改装车都要自费上实验室来检测。排气管这边源头这边会有相关的登记管制，然后会在噪音合格的排气管下面会有相关的一些绕码或是一些合格编证的资料。很多车子那个声音真的是蛮干扰的啦，就是说如果你住的地方可能靠近，比如说大那个马路上的话，其实半夜开过去都会有些声音。民众发现政府一条辆噪音车，环保署表示，114年新制上路了后，机车改装排气管，若伫路边垃圾发现无认证，对先通报交通部，相关罚1800。后续检测无合格，搁依照噪音法罚1800到3000。记者综合报道。环境部放任开发单位会当透过设环保金炉，协助离岛执行空气污染的减量，搁有10吨以上的旧车换新，来换开发行为造成的空气污染环保团体是表示讲，这个政策一个讨论的过程，因拢无参加，嘛呼吁讲赶紧来停止这个政策，展开公听会来修正。将来环境评估开发案当中，开发单位的行为若准增加空气污染的排放量，环境部提供3种新的方式来抵消，包括加设环保金炉，帮助离岛减少空气污染，甲推动10年以上旧车换新。这互真侪环保团体真不满，认为讲这根本就是空气污染的赎罪券。环保署的话，好像是一个工业局的空污买办了哈，也会让离岛成为开发商的提款机哦。早起时代力量立委陈椒华甲环保团体举办记者会，批评环境部新的处理原则根本就是偷偷通过，对住伫开发案地区居民的健康拢放外挂。完全不顾在工业区的这个污染总量其实已经是非常高了，而就这样草率的公告，加大力度呢，要抹杀临海工业区的灾民，所以呢，我的命无要互抵换。我的命不抵换。环境部解释，新的原则只是提供环境评估审查的参考，不是强制性，而且业者一定要尽力减少空气污染，减甲袂当减，才通抵消。穷尽所有的这一个方法之后，最后还是会竞争量的部分来做抵换，并不是说他都不用自己本身不用做任何事情，就可以来做抵换哦。环保团体要求停止实施，展开公听会来修正。环境部强调讲，这是行政规则无退回的问题。敢要采用这3种方式来抵消，是由环评委员来做决定。当然，嘛会当用更较严格的做法。不过，面对反弹，因会做出相关的检讨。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一个农民蔡英地哦，伊本地伫北部从事科技业，5年前转去故乡婚林的四湖，接老爸饲鹅场。伊家己研究设计一套智慧饲鹅的系统哦，透过手机来控制养殖场的环境甲设备，对禽流感有真好的防护。伊设定的这套系统哦，最近个得奖，咱做伙来了解。农民饲鹅，逐工款饲料、温度、湿度的控制，也佮有清水池啊，这个工课即马透过手机就会当隆重来完成。原地伫咧做科技业的蔡英地，转去婚林四湖，甲老爸斗饲鹅，家己研发出这套智慧饲鹅设备。我们用智慧农业技术，然后用新的绿能支持农业。然后做品牌，那实际上它都是在面向未来的一个发展模式。创业硅谷里拿到冠军哦，其实是我们引领的荣耀啦。那象征的是什么？像我们的年轻人返乡哦，带入了科技，带入了绿能，甚至于带入了省工的经营啊。农业处表示，这套智慧饲鹅的设备会当减少禽流感的风险。伫咧全国149个创业团队当中，摕到规个例创新创业的冠军。未来会当互县内其他的养殖场做改造的参考。杨那丰益所嘛表示，除了硬体设备爱改善，人员嘛得爱加强教育训练。这个管理的人员对于各种疾病、各种病原的这个入侵的一个概念。跟知识也要同步的来提升，这样子才能够让我们投入的这个硬体设施呢，达到最好的这个防治效果。丰益所表示，婚林县是全台湾上大饲鸡、饲鸭、饲鹅的县市。伫咧2015年，捌爆发462场的禽流感。今年甲今也阁有13场的禽流感发生，希望透过中央甲地方的经费补助，辅导业者来改善环境，减少禽流感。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以色列伫耶诞节的期间，佮继续空袭加沙地区。世界卫生组织人员就看到讲，伫平安暝，为伫中部一间病院有上百个病人哦。以下战争已经2个月了，加沙医疗嘛得要崩盘，毋那受伤的民众无法度好好接受治疗哦。后续福建就愈毋免讲咯。住伫加沙中部的难民营22岁大学生纳巴辛，脚目伫11月13日空袭当中严重受伤，出现败血症。为保命，已接受医生建议，即去倒边脚头骨以下15公分的部位，手术结束到即马，医护即来看过几啊摆空喙。该同款无法度接受透线治疗的这段骹手的伤患占大部分，连囡仔也无例外。未了医疗福建甲生活中间要安怎做，无人知影。إلى علاج دائم ومستمر نفسي وصحي。以下战事继续2个月过，加沙伤患人数超过54000多人。这段骹手加入当地病院普遍的治疗对象，这内底有未少的妇人人甲囡仔，目前无法度确认详细人数，毋过敢若是中部艾格萨病院有几啊十个这段骹手的病人。世界卫生组织 WHO 人员去加沙病院，看到平安暝迄一暗的空袭了后，艾格萨病院一声进入上百个重度伤者，医疗现场拢是血者。WHO 人员也发现，加沙医护人员严重欠缺，血管外科的医生尤其是欠人，加上开刀房甲药物无够用，医师原本无少这段骹手的伤患，为避免严重感染死亡，只好认命放弃骹手，也造成加沙的这段骹手的病人人数一下增加真多。Across Gaza at the moment, health capacity is at about 20% of what it was 80 or so days ago. So almost all of the hospital beds, almost all of the hospital services have stopped functioning, either because the facilities themselves have been affected, because the staff have been forced to flee, because they run out of power, they run out of medical supplies, and or the staff have not been able to access them. WHO 警告，耶诞节期间的空袭，因讲是互加沙原本就特别崩盘的医疗体系，拢恐惊袂停袂动。根据统计数据，以下冲突对加沙造成的损害程度，超过2011年叙利亚战争甲2022年乌克兰马里波战事。公视新闻张淑芬报道。再来看今年的10月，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裁定讲，美国有量测费用功能的手表侵害到厂商的专利，下令禁止苹果进口买卖哦。这个禁令将正式开始。不过苹果公司伫12月18日已经宣布讲要停卖2款 Apple Watch，嘛表示讲哦，因会阁继续上诉。
北京接到支持国际贸易委员会 ITC 对 Apple Watch 侵权裁定，彭国明伫美国被上千款的智慧型手表啊，了后彭国声明强烈无同意对国际贸易委员会 ITC 的决定加摆渡令，来采取一切措施，赶紧让 Apple Watch Series 9也有 Ultra 2回归予美国消费者。They were hoping Apple that the U.S. government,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would ultimately reverse this. Instead, they did not. They did not veto it, which is why Apple needed to appeal. 香港顶礼拜才有风声落价暂停被涉嫌侵权的智慧手表啊，不过一寡通路，比如亚马逊、沃尔玛依然买到。If they ultimately lose this, I mean, this could be potentially $1 billion of sales in 2024. But for Apple, it's less about the financial, it's more about the PR and what this means from a patent perspective. 国际贸易委员会是伫10月提出建议禁止进口个别侵犯医疗技术马西莫专利权的 Apple Watch 型号。进前，马西莫指控彭国乌人偷摕未报费用技术，搁藏伫个彭国智慧表内底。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来看中国北京最近有寒流，嘛创下半世纪以来12月份零下低温的时间上长的记录。这阵寒流有不少民众落南去较烧热的所在，嘛有不少民众上北去看雪。旅游业者就表示讲，因为天气的变化，嘛带动11外人次的国内旅游。北京顶礼拜气温降真济，搁落大雪，伊拉人是真热痛咧耍雪，也若吐雪民众是无用试试。根据统计显示，过去这2礼拜，北京零下低温累计超过300点钟，创下1951年以来12月份上长低温的纪录。咱若东北的部分地区，低温甚至降到零下40度。虽然天气看落是真歹，不过嘛带来观光的商机。大连的出雪场也入来真侪少年游客，也若行过的民众是往南边行。南下避寒，北上冰雪，将会是一个非常明显的冬季旅游的新趋势。我们预测2023到2024冰雪季会有4亿人上冰雪。中国旅游研究机构表示，新疆落雪季节甲西藏特殊冬雪景点，也是今年寒人真受欢迎的景点之一。也若海南岛的三亚是较无遐尔寒，这个水上活动会当互民众欢喜耍水。相对较温暖的福建厦门市是倚山嘛倚海，这个好景点无论是坐游轮出海，或者是赏花行搭，拢有无共的水。业者嘛认为讲，今年中国北方落雪期间，会当为寒人的消费注入新的动力，估计游客数量会达4亿人，对经济复苏有真大帮助。公司新闻张惠敏朋友。过来消息来看，桃园的鼓山大坑路二段一间的做冷媒的工厂，昨暗下晡4点外导火哦。因为工厂内底有真侪钢管，所以嘛发生爆炸。有经过的车贴车窗玻璃拢破去哦。火烧造成的乌烟嘛侵到高速公路，影响到行车安全是真危险。昨暗7点外火拍花路，也毋过造成3个人受伤，1个人死亡。连续的爆炸声一直为横线工厂传过来，过路的民众拢扛起，只好先停落来。乌烟也全部向附近国道散去，多是下班时间，车全部拢闪向黄灯，真细日通过。这是高速公路桥下。在桃园大溪路一间冷媒工厂，日头下晡4点外，熊熊窜出火势，因为厂内有冷媒加大量钢板，火势无法度收煞，真起嘛爆炸威力，也佫破旧过路的一台车，车窗玻璃拢碎鼓鼓。我是没有受伤啦，但是就是冲击波蛮大的，因为车子整台都变形。火真大是真美，这种大火也拖到附近其他厂房。它工厂是在对面马路。把它爆出来哈，右手边这边是一个工地，是囤积那个塑胶原料，现在正在燃烧这个都是塑胶原料的。工厂内底61岁生所的负责人甲59岁太太甲33岁后生拢伫第一时间逃出来，不过36岁查某囝煞失联，警消全力咧敲催。那在现场第一时间有这个3名民众被我们送医，那他们是自行逃出来的，那身上都有多处的一个这个烧烫伤的一个情形。火势在暗时7点10分控制掉了后，消防人员就找到36岁生所的女性，因为已经明显死亡，无送医。造成大火原因甲工厂，也有周边厂房车的损失，拢也佫爱调查确认。记者综合报道。
台南市的大东夜市，佮有新的大东东夜市，将宣布讲哦，明年1月初3开始要停业1个月。市长处是表示讲，这2个夜市啊，因为佮还未取得合法的营业许可哦，会当连续处罚，嘛可能会甲因断水断电。所以夜市啊，家己决定讲要先停业来改善环境，取得合法的许可。来到夜市啊营业的所在，虽然是日市，不过也是有一寡摊商正在整理物件，准备暗时要去别个夜市啊做生意。台南真有名的大东夜市甲大东东夜市，传出为明年1月初3开始要暂停营业1个月。安尼感觉分做两边，就感觉讲，这夜市安尼感觉不够团结呀。对。做保业啊，做到位呢。做保业会使做啊，因为台南这个夜市啊。等于1个月了，他搁转来就对了。我嘛是用拉比啊。那现在又突然听到他们是违规营业，需要来暂停1个月，我觉得对，就是我们在地人会觉得说，很可惜少一个夜市。对此，台南市的市长处表示，目前2个夜市啊已经是分开经营，法律上拢是新的夜市啊。市长处会搁加强辅导因设置许可。经过3个月的辅导期过后，各委员已经无意见，后续公告30天广纳民意，在公告期间不得有违规的行为，使得取得夜市合法设置的基本资格。业者误以为停业30天就可以拿到夜市许可，那纯属是误解。爱刷去别位做生意，摊商是真无奈，民众也感觉真可惜，夜市啊又搁要停业。对此，业者嘛强调会配合台南市府的辅导，希望会当协助因合法。我这昨天都去开会协调了，现在呢我那边是，就是我们也是就是配合市府的辅导嘛，然后让我们夜市能够合法，让摊商能够在一个合法的环境经营，也摊商也比较安心。大东夜市甲大东东夜市进前因为经营的问题超袂好势，今年9月总算重新开幕。经过几摆的沟通甲辅导，夜市啊嘛大大合法。市长处强调，停业是业者家己决定的，甲市长处无关系。因后续嘛继续关注。记者温正雄台南报道。再来看台中市和平区的松木林道边仔的林地哦，昨中昼有民众发现一只台湾乌熊掉伫旱井。林业署接到报案，出动24个人的救援团队，今仔早起已经把这只乌熊哦载去野生动物急救站治疗了。台湾乌熊头前正脚互锁啊拔掉咧，伫山坡顶头走来走去。台中市和平区松木部落居民26中昼去松木林道边仔林地找水源的时，发现受困的乌熊。随通报农业部林业甲自然保育署台中分署区民代表罗正玉表示，这个旱井敢若是人咧讲的山底调，有可能是因为气温降低，乌熊走来到海拔较低的所在找食物。他们民众冬天比较干旱然后他们就去找那个新的水源头然后去发现有那个黑熊中陷阱，然后他们不敢靠近。它那个是山猪夹，就是有弹簧的弹簧夹，一踩到它会马上绳子紧缩，那个钢索会紧缩夹住手脚。林业署接到通报，随甲农业部生物多样性研究所手依组24个人的救援团队，伫20日暗时10点40分，行到海拔差不多1690公尺的受困现场，发现体重大约72公斤的成年熊猫，头前只脚互锁拔掉咧，脚敢若有突然甲正起的情形，完成初步检伤甲清理空碎了后，随用人搬的方式甲伊送落山救治。是一只有生产经验的成年母熊。右前肢因受困套索有肿胀及疑似脱臼情的现象，后续将视情形进行必要之医疗处置。因为当地地形坎坷，暗时阁看无啥有救援过程真了时间，27早起7点才甲乌熊送去生物多样性研究所野生动物急救站。林业署强调，后续会看情形为乌熊进行必要的医疗处置，评估好完全了后会赶紧归还野放。也若山低调监视非法设置，已经专案邀请保七总队侦办。记者综合报道。高雄的中央公园顶礼拜办圣诞活动，有民众就发现讲，公园的查甫便所设计是真有问题。另外，公园的插头步道嘛有真侪所在拢破空了。再来，搁要放假民众是向市政府来反映，办公赶紧来改善。
透早中央公园真热闹，有时带小朋友来运动佚佗。不过最近有民众反映，热岛的管道伤悬，对查甫囡仔无方便。记者实际地测量，管道是60公分，确实对国小以下查甫囡仔来讲无方便。有老师带小朋友来公园，就拄到安尼状况，尾仔才会当带伊去旧的便所。虽然小朋友有淡薄仔顾不到，但是阮就是咧找方法，去找因会当放流的所在。譬如讲是蹲式的马桶，或者是去那个无障碍马桶都可以。好起来上囡仔可能无一定上会出来，感觉都无啥物，就是方便的所在吧。最近中央公园活动真多，礼拜圣诞节活动有9万人来参加。有人讲，这总算恢复20当节零调。这礼拜又搁是跨年假期，不过民众发现，除了便所设计问题，公园内底插头步道有真侪破坑，但是无注意，游客可能踏到跋倒。是生障哈，就是中风过。这样我走路的时候很怕这样磕到的话就会摔跤。公园处这边已经立即派厂商进行修复那会尽速完成修复，以确保民众的使用安全。那我们就会针对这件公厕的部分来调降那个小便斗的高度。因为这礼拜是元旦假期，公园处回应讲，查甫便所内底热岛后续会检讨调整，公园阁有3处亲子便所会当使用。另外，27透早嘛派人员视察步道，有个爱换4-5支的插头，望年底会当完工。记者钟义辉、邱昭勇高雄报道。来看台南特东的寒人，拢有上万只乌道鸟会飞来过冬。最近都有民众伫北门翕到上万只乌道鸟，真壮观的画面，咱做伙来看卖。上万只乌道鸟要暗暝的时阵，搭着水面飞来飞去耍水，整齐阵型就亲像军队同款。民众红样就将珍贵的画面翕落来。台南近期乌道鸟数量大爆发，北门内海最近一到尾暗暝，都有真侪鸟友甲民众来欣赏这个壮观的画面。很不可思议啊！从来没有看过说那么多的鸟，就很精彩、很壮观呐。很久以前就开始到这边来了，所以可能他们也都知道这个点是可以栖息，是可以觅食，然后又可以度冬，对他们讲可能符合他们的需要。因为这边也都没有什么污染了。乌道鸟每年10月到11月左右会来到台南北门嘉义布袋沿海渡冬。有鸟友观察，北门这2冬乌道鸟来访的整体数量减少真侪。红友志表示，以往到年底，北门的乌道鸟就会渐渐离开，想袂到今年底颠倒变侪。我们之前的观察是在12月中以后，应该是慢慢的就减少，甚至没有了。可是呢，最近这几天，经由几位好友的通知说，井仔角的黑腹雁好像很多了啊！于是我前几天有去观察，真的是非常多。根据鸟友甲台南农业局观察，乌道鸟会伫尾暗暝规定做伙飞来飞去，除了是要训练鸟仔飞行以外，嘛有共同境界天敌避免互掠去的效果。欣赏乌道鸟的时机就要结束，管理处甲鸟友提醒，想要把握最后机会的游客欣赏的时阵，千万唔通惊动鸟仔。记者台南报道。水利署最近这几档用自然工法来整治花莲的河川，嘛整合工程单位避免浪费资源。水利署是表示讲，最近一档的观察发现讲有未少野生动物已经伫整治后的环境在生态咯。这是花莲木瓜溪位伫盖乡的草英花龙段，水利署环境保护治了后，经过1年观察，生态已经渐渐恢复。因为阮这边这个生态园区啊，阮是要一直是个活动区啦。这代表做教育区，阮这边专业要做个生态园区。根据观察，路上的一寡已经渐渐看不到的野生动物，包括小香鸟、山丘仔顶，拢慢慢登到生态地。尤其是一寡早期受到淡水影响消失的鱼虾，今嘛也陆续出现。指标像说，菊池氏蜥记的部分像是日本秃头鲨等等我想这个部分随着这个环境保护的部分可以发现说，那现在好像有逐渐增加的一个的趋势啊。除了生态恢复，避免浪费资源，也是整治河川重点。所以水利署开始甲林保署、水保署也是关府单位成立沟通平台，检视整合工程计划有效性超过一半经费。如果说大家透过一些平台会议的沟通，知道说，这个点有哪几个单位会有一些经费的挹注，那大家能够透过这个协调合作的方式，让很多东西就能够钱花在刀口上。
除了无过溪9号分水也伫受到风台摧毁，爱重建的风南堤，伊就是共发展行政治有效兼顾防洪安全甲生态维护，正做民众甲各机关学校、户外教学观摩的教室。记者综合报道。最近，位伫新北市的真理大学有老师教学生联署，因呼吁讲，真理大学台文系真做是全台湾头一个台文系哦，无应该收起来。因认为讲，若使台文系停止招生，会打击到台湾意识。有学者嘛指出讲，学生仔的出路会影响到招生哦，所以系所课程安排嘛爱考虑到就业市场的需要。最近传出真理大学台文系要停止招生的消息，嘛有学生发起联署，联署书内底写着台文系拍算伫114学年停止招生。身为台湾第一个台湾文学系要停招，对真侪台文界的老师和学生来讲，拢是正大的冲击。创系的前系主任张良德和在学的学生拢表示反对。台湾系这是一个种象征性的物件，你对这个台湾人的这个台湾魂哦，会打击的真大，招生。有问题，少子化当然这是一个问题，但是你若内容真充足，教师的阵容真坚强，台湾人应该真重视这个存在。张良德呼吁现任的系主任应该爱向校方坚持反对停招的立场。其实2011年，就有中山医学大学台文系停招收掉的例。英国捌做过系主任的何信涵教授表示，事实上，私立大学决定要停招的权责单位是学校的董事会的落权。伊认为，目前台文系所遇到的上大问题，就是学生的出路会直接影响到招生。社会上的台湾语文相关的工课愈来愈多，但是你这个系所你教的内容也是讲这个系所的方向。走向是毋是会当符合社会的需求？你即马大学嘛爱思考讲，我有啥物特色啦？吼，我甲类似的对手比起来，吼，我甲共性一个系数比起来，我有啥物特色？何信涵指出，目前和台文相关的工课，除了做老师以外，也有影视产业、出版广告等等，这个课拢有在增加。不过，拢较注重台语的应用，但是毋是所有台文系数拢偏向语言的训练。伊认为，真理台文会拄到停招的问题，嘛和系统经营的面向有关系。记者卢尚珠、林晓凯台北报道。来看台中的五车有一间以日本时代旧厝改的独立册店哦，收藏未少五车早期的文物，嘛展出真侪地方文史的册，要互民众来了解五车在地历史甲文化。台中五车一大巷仔内有一间鸡仔尾独立册店，斟酌甲看，这间册店是用日本时代的旧厝改建，逐块砖仔拢有100多年的历史，头家也真性格，保存旧厝上原始的模样。最初的时候呢，是希望可以透过这个空间来看到吴祈老街。那当然，这个空间活化之后，会有很多的讲座，或者是说小旅行，或者是手作活动，或是让居民们来体验哦，是希望大家来多运用这个空间。册店的壁刀顶头上显北的，就是迄当阵台湾省政府主席送互五车在地议员的牌匾，甲里长联合送来的牌匾，传达五车当时伫地方驻地的公营面貌。除了历史文物以外，册店展示的册也真有特色。我们目前书店的选书的方向，一个很大的方向是地方刊物，全台湾的地方刊物。那另外就是台湾的本土的史地。还有母语以及文化资产类的书籍这样子。那除了书以外，我们还会贩卖在地艺术家的手作的商品。地方刊物、母语创作、五车在地艺术画，这间独立册店内内外外，拢透览五车港的历史风云，记录五车的文化卡列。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看屏东万万乡的公所，正拍拼在拼观光哦，嘛整理地方的特色甲食食。公所嘛培训一批社区导览员，要来陪伴民众深入来了解屏东万万的特色。行伫万峦吊桥顶头，除了两边的水环风景，涂骹阁有3D 的立体画作，会当豆豆散步到4九5九参观客家伙房聚落。万峦乡公所这几年拍拼培训社区导览员，串联在地小旅行，伫疫情了后推出深度旅程。现在疫情已经解封了，大家都心情非常跃跃欲试。在我们国外的旅线也好，我们国内的旅游也好，我们万峦绝对不会缺席。结合着
大含在地人文历史等等，规划出3条路线，包括万兰结合宗教的万金路线、客庄甲文创融合的伙房再生路线，甲沿溪水环风景路线。有食有耍有风景通欣赏，阁会当买到在地特产做伴手。我们万峦乡在这几年的努力之下，我们的人文地产景值得大家细细的来品味，而且来这边慢慢的来深度的旅游。因为万峦过去大家耳熟能详的万峦猪脚街，在我们的经营之下更友善、更方便、更便利。公所强调，即马当咧整合社区资源，陆续规划新的游程。除了要互游客更较利便的旅游体验，嘛希望大家会当熟悉万峦多元丰富的历史甲文化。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真有历史，伫澳洲悉尼举办的攀船赛哦，昨头一天的比赛，就去拄到大风大雨甲落冰甲。本地要比赛103个队伍，剩98队继续在比赛。伫昨个比赛内底哦，有一只叫做奥利的鸟仔，嘛真做是选手，是真受到注意。第一案有几多队退出比赛了，只敢剩98队伫咧比。其中一支已经退出比赛队员讲，虽然方面换来，大家伫咧海上经历差不多3点钟的暴风雨。这项比赛是自1945年开始举办，全程差不多1200公里。这届比赛有一个趣味的代志，是一只叫做奥利的鸟来参加，是78年来第一只鸟选手。Well, I think Ollie's already fully prepared. He's an experienced sailor. He's spent several years.威廉斯是海军退伍，过去5年伫咧澳洲附近的海域航行，特别出海总是带奥利做伙。当初伫咧报名的时阵，有向大会通报。大会虽然感觉奇怪，不过比赛规则内面确实无明文禁止动物参加比赛，而且进前也有真侪鸟伫咧海上旅行的代志。公司新闻黄文玲编写。来编写。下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6度。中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5度。南部地区上低22度，上悬27度。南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5度。华岛地区上低15度，上悬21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